用束带把这里拉紧，然后你看还有间隙，然后这里把它空隙垫高一点。对啊，不要太紧啊，你太紧就到时候等下不好装。其他的生物还有会有机会啊，一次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比较紧的嘛，有了，要剪掉吗？太长要剪掉，没有用的就太长也没用，对不对？就小一点。不要去直接去磨到硬的卡的地方。比较扎实。挡到摄影师，这就我们2个人了，没有摄影师。这是摄影师啊。多一个摄影师成本比较贵。这样应该会好很多。提到多少40啦，就每次起步一定都会40上去，都经过40，啦，起步就啦。不会这里有声音啊，都是这里的敲钟声。其实这边都很空，因为它太薄，有没有会产生共振。这边都会有啊，刚才有在敲敲的。